大哥，上期为什么安排我们在这儿干？上次活还没结钱呢。哎呀，这次机灵点儿，听到没有？干活了，快去！宝儿，我们先干好这泊车的活才能拿到钱，快去！大哥说的对啊。什么时候结工资啊？你们先在这干着，干完这事一起给你。你要是敢耍老子了，我怎么？又梦到什么好吃的了？猪蹄儿啃得香吗？喂，警长，我昨天晚上把信用卡丢了，对方快把整个商店都给我买下来了，还贴了1万块钱的美甲，这是贴真钻了吗？你确定不是把东海龙宫买下来了？什么意思啊？昨晚你喝醉了，把包、车钥匙全都扔海里去了。现在能刷你卡的就只有虾兵蟹将还有老龙王。你是说虾兵蟹将成精了，把我卡给刷了？那你有副卡吗？副卡在谁那儿？黛西，黛西，黛西，我知道你受了很多委屈，但妈也只是想尽快抱孙子而已。这样，这张卡放在你这边，你随便刷，想买什么就买什么啊。主卡在我这儿，副卡呢？在妈那边。我知道是谁了。清一色，不好意思啊，妈您真厉害。孟姐姐今天的手气可真好啊，看来新买的玉镯招财呀。是曼曼孝顺，我让她出去啊，买东西散心，她呢，反而只顾着给我买。这做小辈的孝顺，做长辈的可不能偏心。听说世锦花园的楼盘开了，孟姐姐，要不你先给长孙把楼王定下来？可以考虑。谢谢妈。李夫人说的对，
售楼处经理今天还给我打电话说，楼盘抢手得很，要不要先订几套？听说李先生昨天和一位女士去看了沙盘，随即就付了定金，不知道您是选的哪几套啊？哎，你昨天不是去翡翠城看戒指去了吗？黛西，你今天不是去公司了吗？怎么有空回来？我今天是来给刘女士送一份礼物。送给我？这怎么好意思啊，黛西姐。来，民法典第1062条，夫妻在婚姻关系存续期间所得的工资、奖金、劳务报酬、生产经营、投资的收益，都是夫妻共同财产，当然也包括许家业送给你的房子、车子、珠宝首饰。我已经向法院提起诉讼，提供了许家业给你的转账流水、租房记录，很快你就会收到法院的通知。可那都是家业留给我跟宝宝的。哦对，还有你手上贴的那些真钻。黛西，你这是干什么啊？妈，你看他没了房子，我跟宝宝住哪儿？妈都叫上了。您什么时候多了这么大的闺女了？公司还有事，我就先走了。法条在第586页，好好学。另外，信用卡我已经挂失了。许家业死了，那有些关联就该断了。黛西，少夫人，刘小姐最近经常去一个叫松月小馆的地方吃龙虾面，发现她吃面有个特别的吃法，喜欢加野菜。其他时间就是逛商场买东西了。继续看着他，看看他还会和什么人见面。好的，少夫人。怎么了？看把你气的。跟你说了，我去处理就行。我就是想去确认一下，劝什么？刘曼的穿衣风格和香水品味，依然是许家业喜欢的类型。这说明他对奢侈品没有概念，就盲从着讨好金主呗。刚才李叔跟我说，他吃龙虾面还要配野菜。野菜，这种吃法很市井，说明他出身不太好。但是他在短时间内又能知道孟慧敏的喜好，这点反而让我更确定他背后必有高人指点，才能掌握这么多的细节。并且，这个背后高人对许家很熟悉，离我们的生活圈子不会太远。季云章，你是不是要改行当侦探啊？可以啊。然后我就答应柳曼去代理他的案子，做个卧底啥的，帮你找出幕后黑手，最后再来一个大翻。你敢？季云章，你这辈子只能领我给你开的薪水。好啊，那戴总，先把我帮你配钥匙的钱报一下呗。小心点儿。哎，是不是他？就是他。娱乐报道上说了，他和李林一样，他也怀了许家业的孩子，现在是许家唯一的孙子，也是有继承权的。我有一个想法。哎呀，太好！客房服务。